根据北韩官方媒体的消息，北韩政府伫这个月11和14，拢有进行弹道飞弹固态燃料火箭的验证测试。嘛，因为这款火箭会当缩短发射的准备时间，所以引起附近国家的关注。 北韩正早就掌握固态燃料火箭的技术，第一面应用伫洲际弹道飞弹是2023年4月13试射的火星18号。外电引述北韩官方的消息讲，11个这两面试射的火箭引领，主要是用伫咧射程3000到5500公里的中距离飞弹。早期的长程飞弹拢是用液态燃料引领，伫飞弹发射进前，对外口管液态推进剂到火箭的燃料舱。 所以飞弹要发射的准备时间较长，也较容易互敌人的卫星侦测到。因若固态燃料引领发射的时阵直接点火就会使，缩短发射准备的时间，较无容易互敌人发现，会当提悬攻击的效果。就伫北韩试射新型火箭引领的时阵，俄罗斯的天然资源甲生态环境部长科兹洛夫伫10时到平壤访问。 这是9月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甲俄罗斯总统普京高峰会以来，双方上悬层级的活动。伫这份西方国家拢讲，北韩有将近上100万粒的各型氢炮弹药予俄罗斯用伫咧俄乌战争。伫此俄罗斯甲北韩拢否认，但都是乌克兰这方面怎么炮弹是真欠。除了美国、英国、德国。 法国、波兰等欧洲国家拢有支援大炮予乌克兰，因故为了要发动所谓的大反攻，乌克兰几多遍要求欧盟甲北约组织供应大量的炮弹予乌军。进前欧盟北讲，美国再提供100万发的炮弹予乌克兰，因故这么大个库存的炮弹会当支援的拢管出来啊，也只敢拿30万发。 Sie gesagt haben, Vorsicht, 1 Million ist leicht zu beschließen, das Geld ist da, aber die Produktion muss da sein. Die mahnenden Stimmen haben jetzt leider recht. Wir haben mit unseren Rahmenverträgen einen großen Teil beigetragen und werden das auch weiter tun. 因过自头到尾拢用嘴伫咧支持迫害三国，强调输人无输阵。 1 million rounds are symbolic. I think aspiration and ambition is important. 因过一个正大的问题就是，欧美国家会当供应的武器，拢是北约组织的规格。因为乌克兰即马大部分拢是用前苏联制造的火炮，规格无共款，无法度用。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